会骤降到11度，所以大家要记得保暖。然后我现在要带你们到热带。哇！俏皮的组合啊，没错，这么有趣的表演，当然请我们评审讲评一下，由我们简小老师讲评一下。你们橡皮筋收集多久？我们去水源市场买一包20块。好，没有，那我认真讲，就是我觉得 vocal 设计上，如果你们要两个人的组合，其实多一点和声
或者是因为刚刚你们有一些交叉的这样子，但我觉得可能多一点和声，会让它声音讲变化上多一点点。对，然后可能，而且这首歌其实蛮平顺，它也不是有什么特别的需要，可能有什么特别的高音或者是很难的技巧，但是我觉得，不知道这个 key 对你会不会，对你们两个来说会不会可能偏低或者是怎样，因为会觉得它还是稍微有点没有力道，或者是可能你们也是一样在身体的运用上，要让它可能更能够把声音的力道做出来，就不会觉得说它可能散散的，然后也有可能会，我就可能会猜说，哎，会不会是对你们来说这个选 key 有点太低了？对，所以你们可以去检查一下说，哦，到底是问题出在哪边？对，但是我觉得是可爱的表演，好看的表演，对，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我们评审专业的奖评。